报有人侵入民宅，但到了现场，坐在神明厅旁的陌生人却开始装傻，一问三不知。你大只吗？你大只吗？对啦，你大只的啦。困者，啊你大倒啦？困，你正惊无？正惊。正惊。 不管问什么，眼前这名男子都好像还没回神，只能回复一个字。但其实他趁凌晨时分闯入嘉义这处民宅，不仅翻箱倒柜，还把人家供奉的神明搬走，过程被监视器录得一清二楚。哦，好啊，听听。你大哥，你来这创啊哈？你这我嘛唔知。先生，先生几岁？ 大哥，贵姓？我姓杨，木杨。杨先生，入侵住宅的部分，你要不要提告？不过远景不是省油的灯，继续追问，甚至跟屋主一起到门外确认失窃物到底还在不在附近。你安怎来？哈？你安怎来？我嘛唔知，我坐遮，我来从坐遮，我唔知我。这尊？系啊，这尊坐遮。啊，这礼拜是恁内底嘛？这物件阮内底。一名窃嫌。 从凌晨就进入住家行窃，那行窃之后应该是太累了，就在场睡着了。起窃案发生在11月初凌晨6点多，嘉义的一栋透天民宅，小偷潜入屋内后，以为屋主一家人早已熟睡，大胆的翻箱倒柜，甚至把供奉的神尊搬到屋外。但后来因为太累了，竟然坐在椅子上睡着，还睡到打呼。尽管事后跟警方辩称自己来找朋友，但对于朋友姓名、地址交代不清，他穿的衣服口袋还找到刚偷来的茶壶，最后百口莫辩，被依窃盗罪移送。TVBS 新闻季建亨嘉义报道。